男人故意捂住嘴巴咳嗽不止，随后把用过的毛巾丢进垃圾桶。而在他离开的同时，一个小伙也急匆匆地走了过来，接着迅速将里面的毛巾拿走。原来男人是在以此给组织传递情报，因为他刚打听到敲诈自己的哨兵写了一封举报信寄到了特务科，如果一旦被特务得知，那自己的卧底身份就会彻底暴露，所以必须要赶在特务之前截取信件。而看到毛巾的老钱也很快明白了宋卓文的意思，于是便立马打电话给潜伏在邮局的小魏。山田今天投递过一封信，基本上确定是寄给关雪的，你快想办法拦住他。与此同时，收到指令的小魏就开始注意今天的信件，果然在其中发现了崔安平的那封举报信，于是他便趁着同事不注意之时，悄悄将信件塞进了口袋里。可就在一切都按计划进行时，不料收到消息的特务却来到了邮局，并且要拿走寄给特务科的所有邮件。见此情景的小魏瞬间慌了神，于是转头就朝外面跑去。哎，站住！别跑！站住！别跑！他们给吞了！小魏最终还是被特务抓住，但好在信件已经被他吞到了肚子。然而特务科的潘越却不是善茬，直接让手下把他的嘴撬开。可即便如此，小魏还是紧闭嘴巴，不给他们机会。而见此情景的潘越也是非常气愤，多开喉咙。特务听闻便拿出怀里的匕首，随后在小魏惊恐的表情下，将刀尖对准了他的喉咙，但准备了大半天却都迟迟不敢下手。一旁的潘越见状便决定亲自来。我来，快！废物！而这如此残忍的一幕，恰巧被赶来的宋卓文看在眼里，但他却只能极力掩饰悲痛的情绪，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同志惨死当场。而潘越在经过一番折腾后，最终还是没能找到被吞掉的信件。宋卓文为了不引起对方的怀疑，于是便主动凑上前搜小魏的身，结果在口袋里发现一个钱包，并且上面写着他的家庭住址：白铁皮街哈士兰公寓305。还是去他家搜一搜。随后，众人就坐车前往小魏的家里，而潘越则不停地擦拭脸上的血迹，并且从他从容淡定的表情来看，这种割喉的事情应该没少做。但他却好奇宋卓文为什么会如此淡定。看来你也是个狠角色，心够硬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此刻宋卓文的内心有多么悲痛，并且在众人面前还只能强装淡定。在陪潘越去搜查完小魏的家后，宋卓文便找借口来到了联络点。此刻的他再也无法抑制内心的情绪。他救了我，而我呢，什么也没做，什么也不能做，不能说，也不能让别人看出我难受。老铁，我不想再这样憋下去了。而这时的老钱也忍不住的流下了泪水。小魏现在正值17岁的美好年纪，却为了心中的信仰不惜付出生命。为了对得起他的在天之灵，宋卓文必须要继续潜伏在特务科窃取情报。干我们这个工作的最紧要的只有2点，得知道什么时候该干什么事儿，也得知道什么时候不该干什么事儿。他干了他该干的事情，你没干不该干的事情，也很勇敢。